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贪婪韭菜。本频道是透过趋势线、支撑及压力的方式来分析个股，个股都不一定会按照这个方式去运行，所以就参考看看。牛市中压力很容易突破，熊市中支撑很容易跌破。目前是什么市场，大家可想而知。欢迎加入 IG， 每日限时动态可发问单日复盘个股，也欢迎加入会员，100元是赞助本频道，300元是另有波段个股会发布会员独享影片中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贪婪韭菜，我是 No Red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来讲一下这个飞鸿2457。对，那在讲解之前呢，一样先来看一下观众的留言。好，想询问大大飞鸿看法，认为31那边应该会蛮适合进场的。好，那我自己啦，刚刚点开来我的线图。刚点它的线图的时候呢，我也觉得31，我大概觉得说大概30吧，30这边附近是有机会做进场，那是我之前画的。然后刚刚我就一气呵成，就先把全部都先删掉，然后再重新规划一次。对，好像也不能用一气呵成来那个形容啊，算是形容错。那一样，我们这一档是这个电子零组件。那其实之前就有观察到电子零组件呢是到达一个支撑啊，对，在上上礼拜的时候吧，对，上上礼拜的时候，那时候我记得我发了一个 IG 限时动态，然后我问大家说这个。大家比较想知道一些什么低基期多方股还是这个高档空方？那我后来看一下比例，好像是这个低基期的偏多啦。不过后来我一样没有做这个讲解，那太忙了，真的太忙，那忽略了，因为我认为还是蛮多可以去观察啦。那我们就忽略了这一档。那这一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电子零组件它的指数的部分，我们先切成周线级别。周线级别呢？当初我一开始画的时候，我是画像这一条线，就是这个位置连接这个位置，然后画上来。对，那时候我是大概在这一周的时候吧，好像有点久了，有点好像在这一周还这一周的时候去做讲解。对，没有，就是去发那个 IG 限时动态，我其实有点忘记了。对，那时候我认为说是这边有撑，但是后来现在呢，我改变了一个思维，对我认为说它有机会呢，它其实是跌落到这边嘛，这边，然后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可以看到这个多点都有撑。那这边砸盘砸下的位置呢，我们就先不看，这边是前年2020年3月，就是 COVID-19 的时候。那它突然就是来个下跌嘛，那它下跌呢是跌到了低点嘛，最低点的位置，然后做反弹，所以呢就把它当作是一个系统性风险，就先不看。那先不看呢，可以发现在我们的这个位置是有做反弹的，对，所以在现在的过程啊，我认为说它现在呢，如果说它再回跌下来。在下周回跌下来当然是好事，不过我认为说这个位置感觉上它的触底反弹的机会是蛮大的，因为如果说过往是这样的话，那再加上我们目前的盘势其实并不是说到那么差，是盘整嘛，那盘整当然在一些到达支撑的一些指数啊，一些个股相关的，那会不会往上走一波？我认为是有机会的。那这一波有机会走到哪边？我们就画一条下降趋势线嘛。对，那这边呢是有机会这样向上到达这边啊。那到达这边呢，我不确定它会不会到这样子很刚好 match 的下周一起到大概182这边有一个小小看起来有点支撑的一个颈线的位置，不确定。对，如果说下礼拜真的行情大好的话，或许有机会啊。或许有机会。那目前我认为它有一点抵住它上升趋势线的位置，所以我认为目前的这边的情况是属于一个低档的，低档的。那当然它还是会有一些小小的回档的空间。不过我们一样嘛，用这个回档的空间呢，是要去赚上面到这边的利润嘛。这边假设咱抓一抓啦，大概有，如果说你的个股是相对应跌到低点的话，可能蛮有机会再涨一波。对，所以我对于这个飞鸿的看法呢，当然刚刚又稍微的去更改一下。对，那当然目前的颈线的部分
刚这个观众说31嘛，那我自己是看像大概这个30的价格，对，看像30的价格。那其实稍微讲一下过往的一个算是它的走势啊，这边是我刚刚画的，可以看到我这边画的线呢，就是我在刚刚录了四部影片里面有讲，它在走这样的走势啊，一嘛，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他这边完全就是蛮对的啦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当然这是我们过往去看，不过一样嘛。如果说我们在操盘的过程当中已经发现了这样子，假设我们先发现了这一大段好了，这个方框是我已经发现，那后面走出来的这边的走势呢，你其实就是要小心风险嘛，因为它非常有机会走到第七波就往下嘛，所以我们就算好了，我们就让就现在我有点算是事后论来跟大家来做分享，那我们可能在中间过程可能没办法去做操作或干嘛，不过这边呢它的走势就是一样嘛，我们就是做我们看得懂的部分，像这边高点那一样回落下来呢，对不对？这边都是一个空方的思维嘛，所以这边我们在进多单的时候去思考一下，发现说不能进嘛，对啊，那也是可以逃过一劫啊，总比你就是傻傻的买傻傻的进，然后却到最后直接被抬出场，对不对？那这边也是有一个形态啦，这边的形态就是它反弹到这边这个位置，反弹到这个位置，然后之后就一路往下跌，对，那当然跌到这边这个低点，说真的，我当初假设是我也没办法做的判断，它跌到位置是30，不过我从过往的经验来看的话，有可能啊，有可能要从这种比较细微的分 K 去看，不然的话应该是抓不到30这个支撑要做这个回补，我可能会做回补，可能是坐在这边这个平台，这个平台的价格大概是33块左右，所以很多时候并不是说我一定100%一定看得懂，或是说看得懂那一定可以去赚到钱，不一定，我们可能只能够说我们逃过一劫，对，我们逃过一劫，所以说目前的情况他这边砸出了30之后，这边再砸一次嘛，那后面这两根可以看到，这两个10月4号跟10月5号这两根呢属于就是有点类似像破底翻的意味，那为什么会说是破底翻？因为他后面确实翻上去，所以我才说他是破底翻，而且通常我们在跌出了10月4号这一根的时候，你可以把它认为它是一根洗盘 K 啦，就是把原本看像30这个价格的人洗掉之后，隔一天马上他开一个低嘛，再让更多人卖给他之后往上拉，对，那这什么时候最好运用？大盘在弱势的时候最好去运用啊，因为大盘在弱的时候，可能今天突然开盘就跌了200-300点，非常就很有机会，大家可能在这一根直接在开盘位置杀出去。对，他昨天收盘收在29，但他开盘这一根收上去的这一根大红 K， 他是开在28，就是把人家洗出去。那这个位置呢，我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不会洗出去，非常有机会。如果说我看成30的话，对，那我如果说我自己抓的这个控制的停损价格可能没有控得很好，我可能是抓28就走，或者说29就走的话，那很容易被洗出去。那洗出去要怎么样？洗出去，那你在后面再观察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如果说它是像今天跌，明天马上涨回来的这一种行情，非常有机会，它就是一个洗盘。所以后续你应该是要再做进场，我认为会比较好。那当然会不会再往下跌都有可能，所以一样，我们抓好停损之后，我们要赚的是后面它翻上了的这一段。对，虽然说我可能在上涨过程中，我在这边就已经全部卖光光，因为这边也是蛮洗的嘛。对，它也不是一路这样往上暴涨，像这边一路暴涨，对，它也是拉上来之后开始一个算是我们的这个箱型整理的一个空间嘛。对，它是拉上来做一个箱型整理的空间，最后才拉上去，这边算是一个中继形态吧。对，这边算是一个中继形态。那当然就是，如果你说我看得懂，或许可以包到后面那一段。那如果说你这边卖掉，那也就算了嘛，你就可以把资金一样挪移到更好的。好，那目前的情况，我先看它这边有走一个算在 M 头，然后我们再切成这边好了，我们切成这一根线。这根线的目前的情况呢，我们先把这些比较杂乱的线去删掉。这边我们待会再来说，对，这边比较杂乱的线把它删掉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有可能在走一个下跌空间。那下跌空间再注意一下这一根5月12号，5月12号这一根算是也是有点破底，然后5月13号又翻上来。那我们看一下5月12号这一天，它这个电子零组件它最低的砸下来的位置就是5月12号嘛，这一根嘛，
对不对？然后其实电子零组件呢并没有到那么惨，而且是它是算是有点二次回踩，但是只有经过一天啊，二次回踩到底部之后就做反弹。那目前我们的电子零组件呢是在做一个反弹的一个空间啊，那当然拉到1744是一个压力，拉到这个大概刚刚讲嘛，大概180那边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周线级别，对，大概180这边附近也是一个压力嘛，对啊，所以说拉上的过程一定是有压力，所以最后呢会不会拉到这边然后开始回跌，或者说直接这样子撑在这个上升趋势线直接往上去走，这个机会是有，所以我认为说飞鸿目前这一档呢要等待30到31这个价格，我认为是可能还要经过一段时间，我认为它目前的情况是反弹的机会会比较大一点，对，它反弹机会会比较大一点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些，看像这个周线级别的话呢，可以发现说底下这一个线我是连接这个位置跟这边这个位置，然后顺应上去，这边贴一条一模一样的上升趋势线贴在这个位置，可以发现啊，我们刚刚特别去讲这个位置是什么，这个位置就是当初它洗盘的那一根洗盘 K， 所以洗盘 K 要不要把它纳入进去观察，我认为说可以，那也可以不用，反正就是看主力怎么去操盘、啊、那可以看到说这一根同等角度上升趋势线，它在我们大概5月12号那一根跌穿下来的位置嘛，是差不多到达，所以现在目前情况我们切成周线级别，然后两个这样一起看，是不是就是两档目前情况有点像，那我自己认为说电子零组件有机会拉到180，所以说这个飞鸿目前情况，我认为它会往上去拉一点，那究竟拉到哪边，其实我也不太好说，对，会不会其实只是拉到这个42这边，有可能，对，有可能到这边，它不是说它这边的底部这边而已，可能到达40，所以目前的情况应该整体来说，有可能会触底，这边就是它一个反弹位，有可能开始反弹，那就不跌到30这边，跌到30这边属于非常弱势，代表说这边下跌段它的支撑已经没有人要做防守了嘛，那当然就会下破到30，所以目前情况如果说你要愿意等待30到31的话，我觉得在短时间可能一两周之内应该是不太会发生，因为我觉得电子零组件如果说开始反弹的话，所以说它目前是反弹到180，然后我们的这一个飞鸿是到达这个位置，那我跟你说它有可能就会顺着这个下降，只有一条下降趋势线就会顺应着这样子往下去跌嘛，对，然后目前的情况呢，它是已经越过了，在我们这一周礼拜二的时候收盘收过去，然后就是顺应着往上。那这边的价格到底要不要去买，这是一个非常应该说大家非常关注的点啊。不过我可以说的是，它大概拉到这边这个区间应该是一个蛮大压力，也就是40到41这边这个范围是一个蛮大的一个算是压力这样子。对，那如果说我们刚前面又讲说这个破底翻的这一根，然后后面往上走的趋势，如果说它再强势一点的话，我认为它这一波会不会突破了这两个点之后，拉到这边这个地方，拉到这个地方的话，我认为可以去小才是一个真正可以去布空的点啊，对啊，这个位置。那当然你这边去布空也可以，不过如果说我们顺应着这边，一样到达这边的话，或许可以进行一波小短空。对，那如果说拉到这边才是进行一波比较大的深度的。那我自己个人的想法，应该说蛮多人的想法是，目前台股和美股应该都还没跌完，然后可能会在经过可能一两个月的往上的台，然后之后再来一个重摔，所以会不会我跟观众认为，一开始认为说这个30到31这边这个点，在我们上周、上上周，因为这一周几乎是一个蛮强势的反弹嘛，所以一个打底的感觉，不能说反弹、啊，这是一个打底的感觉，所以会不会是上周、上上周、上上周、上上上周的一些思维呢？在后面从这一周开始，后面的行情已经不管用，等不到它跌到我们的所谓的颈线的位置，我认为有机会。有认为有机会，因为顺应着我们刚刚的指数的部分的话，它非常有机会在这几周开始进行一个反弹。那到底反弹到哪边，还是要看主力怎么去拉。可以看到它其实基本上也没什么量能啊，对啊，所以也有可能反弹到这边，然后就又开始在这边盘整，这个机会是有了。那当然这边去空 OK， 那这边再去空是一个最好的吧，应该说整段里面，它如果说真的走一个下降通道的话，它有机会就是盘跌盘跌，然后跌到我们所谓就是刚才30、31这边这个价格，
然后之后再真正一个触底做反弹。对，那目前电子零组件的情况呢，它也有可能跌到这边，然后进行再回调到153这个位置。对，之前它撑盘是撑在大概这边这个 Z 根嘛，对啊，这边这个区间，对啊。好，那我们的飞鸿就大概讲解到这边。反正目前的情况就是，如果要赌这个反弹的，当然可以做进场。那一样画一条下降趋上升趋势线，然后就进场。不过目前的价格上呢，是快到达压力，所以就一样小心谨慎，因为这边是一个当初这边走一个 M 头的颈线。说真的，要突破嘛，有那么容易吗？我也不确定。但是如果说真的资金再进来，还是有机会啦，所以一样啊，就是目前想法这样。那或者说真的到达这边，然后再往下回跌到31，这个也有可能。好啦，飞鸿2457就到这讲解到这边。那一样喜欢我影片的，就帮我点个赞，再帮我订阅起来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里，接下来会不定期更新。喜欢这部影片的内容，请订阅及分享。再次感谢大家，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。